完成了，但是这是什么东西？好啦，给我重做了，继续请便。这又是什么东西？这是用气书写的吗？当各个将文化世界出现的同一地方，会是一个什么样子？神秘埃及 BOSS 终结者，海盗港湾 BOSS 甲板漫步者，荒野西部 BOSS 牛车格斗者。巨浪沙滩 BOSS 铁齿潜袭者，蔚蓝世界 BOSS 明日破译者。